而且我跟你讲，不是商家人他们把那个海放在哪里啊？我最近听他们说，剩几块，你随便用，我哪知道在哪里？我问他，你要问自问，是你都无所谓了。我他要哪来？好啊，那我们今天晚上就是厨房、书上、厨柜的方面。是吧？你看这个压力平方很像吗？然后我们从大呀，从什么什么什么，用干嘛就没有话，肯定几个对比。把小东西找到学习，放起来。好。你怎么一个人睡在这边啊？把这干湿加热器放在这，我意思。我刚才我从大学直接过来。